来到好六间，欢迎各位。首先欢迎你比星光美丽剧组的小伙伴，欢迎，欢迎松松，欢迎凯凯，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谭松韵，在你比星光美丽里边扮演纪星。欢迎，欢迎。先说说您的公司是叫什么？我的公司叫星辰。能在一起工作，首先最重要的是信任。信任。他说的时候眼睛都没看我们一眼，他甚至跟员工穿一样的衣服。不是，你也能搭一点颜色，你看。对对对，一个闪。行，一个闪，我也要争取一下哈。谭总，你其实呢，你这样站到旁边感觉是有点搭的，但是当凯凯站到旁边，哎，司仪，司仪。两位还有什么想要给对方说的吗？哎，不是不是，是不是忘了我了呀？是不是忘了我了呀？对不起对不起，你也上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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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王鑫站得不够高吗？这样这样这样，那个松松你先坐一下，你先坐一下，让我们你们两位都觉得你们值得信任，对不对？必须的。为什么？首先我在剧里是他最信任的人，他最信任的人。那么我今天来这只有一个目的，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奔着我们的谭老师来的，她是我心中唯一的一个女霸总。我吗？我真老，我真老，我真老。谭总，谭总，谭总，别听他的啊！我跟你讲，你不是唯一。他明天啊，他明天啊。不行，还有一部剧，这个犯规啊！明天还有一场是吗？还有一位，叫虞书欣，叫虞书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虞书欣。坐下啊，坐下，弟弟，坐下。没有没有，我明天跟他的衣服没有锁，这跟你的有锁，跟你的有锁。哦，是为了锁你来的，是为了锁你来的。哎呦！但是我其实想认真的说一句的，因为在场的朋友们呢，我跟谭总认识的最早，我们俩从振华中学就认识了。对。而且我说一句话，我觉得谭总应该会选我。陆星河永远守护最好的耿耿，陆星河永远守护最好的耿耿。好，来这一套是吧？来这一套，来这一套，好好好，这么讲，我要哭了。我鸡皮疙瘩都起了。是陆星和白月光嘛？好，这个时候我们让迪哥来争取一下，好不好？你们是哪个中学？我其实也可以，你算了，我算了。弟弟要争取一下吗？我怎么争取？我只有一个字搭上，我叫丁成星，跟星辰大海有挂点关系。好，那这样好了，那就是不是你要选这两位来那个上桌？嗯，他们两个。他们俩好，来来来，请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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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咋还这样呢？他刚活动筋骨了，我害怕，我有点。来，请坐。哎呀，笑死了！来吧，两位谁先来提问题呢？你长得帅，你先来。你唱歌好，你先来。哎呦。他们说的都对啊。石头剪刀布，好不好？哎，好。来，两位石头剪刀布。石头剪刀布。好，来吧。如果你要走夜路回家，需要个保镖安全送你回家的话，你会选谁？这个问题还用说吗？你看过他的密室大逃脱吗？哎，不一样，那是他还走夜路，他自己就怕黑。谭松韵，你选他吓死你。选他我吓死他，相信我，绝杀，真的绝杀，绝绝。
王栎鑫每次在我觉得他说的挺有道理的时候，他都要来一下子。自爆身份提问。你没有想到他会出这一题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你换一题，就是大白天的要回家，好不好？你换一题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没想过他看过啊。等一下，大意了啊。讲个生活一点的吧。如果家里灯泡坏了，需要换灯泡，你会选谁？我新家装修的那个质量比较高，灯泡基本上不会坏。哎呦，那这样的话，我还是喜欢人间烟火一点。我还是喜欢人间烟火一点。剪吧，来吧，岳勋哥，我还有好多问题呢。一号，好，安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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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来，岳勋提问。哎呦，可恶！我这道题我要为难一下谭总了，就是如果你需要选一位男生，二搭拍戏的话，在我俩当中你会选谁？哇，这个是。演什么呢？外公啊！哎，我没有参加这个选项哦。看你存在感很高啊！外公在这边盯着你们选，因为校园风肯定是选陆星河嘛。但如果你比如说创业的话，那肯定是选韩婷嘛。那就武侠吧。那你可能是不了解我了，我的打戏，哎呦，哎呦，老帅了，哎呦，刀剑棍枪匕首，选一个。哇。这样把他们明天的道具拿上来。好好好，都开始这么来了是吗？这样吧，你们两位都摆一个 pose， 武侠觉得最帅的 pose， 然后让我们那个谭总选一下，好不好？可以，来吧。首先是我们岳勋，来，三、二、一，走。剪刀侠，好，来。你这样我害怕了。我就站着不动就行了哟，我就哇哇哇，哎，这个是帅，是帅，是帅的，是帅。怎么选，怎么选？但是其实岳勋这儿已经剪了一根了，但这局我还是就是徐凯。啥意思？就是他还是选徐凯是吧？就还得你剪。岳勋再剪一根，顺着来。安全。你怎么回事？这个再来一题，岳勋只剩两根了哈，来。如果一定要让你选择一位男生带你去玩密室的话，你选谁？哎，这个攻击性太强了，姐，你刚刚说过啊。但是如果是我会选你，因为我把精力放在嘲笑你上，我可能不那么害怕了。哦，好有道理，更有体验感。是这样的啊，我去玩密室，就是我一去我就开始笑，明白明白。然后我后面一群人就在尖叫啊，我就哈哈笑，我说你们别喊了。然后那个人看着我就懵了，他也不敢吓人了。了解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我可以保护你的，我可以保护你的。哦，不愧是我的女总裁，这个没得说了啊。我看到我俩的差距。哎，谢谢。岳勋没有想到这题会输，对不对？我爱呀，我爱呀！好，那么祝贺凯凯和松松成为目前的组合。但是没事，我们待会儿只要赢了游戏，对吧？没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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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。哎，没事啊，没事啊。鑫哥，没事，没事。你还挺般配的，你。总爆，你一会儿要总爆啊？对。啊，都别重爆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在这儿你要把我举上去啊！我就选错了人。首先，第一轮需要挑战的是我们的谭松韵、徐凯 PK 我们的王栎鑫和迪哥。哎呀！哇哦，我们一起啊！加油啊！我助你一臂之力。冲！加油！加油，哥！直接飞过去，
好，我抱你，横着抱吗？你可以公主抱，我没有那么轻哦。好，我有劲。两队请准备，挑战开始，走。小胃大杯，清清爽爽绿茶，零糖。小胃大杯，清清爽爽绿茶，零糖。你来，我的。海哥快飞上去了，真的。我没有那么轻哦。准备往里头先茶，小林超大杯，两杯土气茶，三杯。哎，两个，小林有两个，你要不要上来？好，我也上了。这个我记住了，右边那个我们就小林超大杯，两杯土气。那我就第一个那个。好，小花中毒，小花中毒。好，这么快吗？放下了，对，你拉着他，让他，因为太近了。这两个是两套，是一样的啊。超大杯，啊，上，来，我拉着你。小王中杯中天，呱呱茶。迪哥，你小心点。我眼神特别好，甚至不用拉着我。其实好像不用拉。小王中杯中天，呱呱茶全糖。大大颗粒水果茶，加橙子不加西瓜。哎，不行，我后面全忘了。我后面你第一个记得吗？绿茶，清清爽爽绿茶。走走，管他的，小张可以。好，来来，首先来了，来了来了。好，绿队先来了。好，小张，小张，小王，小王，小王，来你吧。小王。哎，小王，哎，他一个给来。小王中杯春天花花茶全糖。对了，对了。小张大杯大大颗粒水果茶加西瓜不加糖，回答错误，来来从头加加啊，从头。第一个是小魏，对不对？春天花花，冬天，春天，春天，春天，啊，这不用看，这还要看吗？救命，干嘛，怎么拆道具呢？怎么好，可以可以可以。什么小王什么？春天花花水果茶。回答错误。小魏，小魏大杯，清清爽爽绿茶零糖。这个呢，也这也一样的，一样的。小魏，最好的我们，最好的青春，最怀念的还是最初的那个人。最好的我们，最害怕失去，世界在变与我们无关。来读给我听一下。小林超大杯，两枚火气茶，三分糖。两枚土气小林，超大杯，小林，两枚火气。好了，来。小林在哪？小林，你问我的。要猜。谁是小林？啊？等一下，你要找谁？找谁？小林，他是小林。OK， 小林不要指女生，好好这样说。小林，来快。小林，嗯，小林是，什么杯来着？超大杯，杨梅土气茶。超大杯，杨梅土气茶，然后呢？杨梅土气茶，
对，杨梅土鸡茶，你说对了。几分糖？好像是那个几分糖？三分。三分糖。好，回答正确。好，接下来小哈。小哈，然后呢？对不起，小哈。嗯，小哈是，完了。三。好，你们来。好，来，来。小哈，小哈什么？小哈中杯，忙里偷闲茶。小哈中杯，忙里偷闲茶。然后呢？去冰还是要冰来着？要冰不要糖。回答正确。正确。好，来，接着说呀。说完了。说完了，你得连着说呀。小林忙里偷闲茶。小林忙里偷闲茶。不，杨梅吐气茶。对。什么杯？超大杯三分糖。漂亮。好，小薇。清清爽爽绿茶。嗯。大杯。不要糖，零糖。回答正确。好，来。小张。来。小张在哪看的呀？小张在哪？在你面前。不是，你问我。等一下，再看一眼。又回去了，又回去了。小张在这儿呢。小张大杯大大颗粒。其实小张我就气过了，大大颗粒可以，大大颗粒就是。要难，对不对？加橙子不加西瓜，我记这个。我记加橙子不加西瓜。小张，大大杯。大杯大大颗粒。来吧，从哪开始？小张，小张，啊，大大杯，大杯大大颗粒水果茶，大杯大大颗粒水果茶。然后呢？加橙子不加西瓜。对了，正确。好，然后呢？小王，小王是第几个？小王第几个？小王第几个？坐。来，小王中杯春天花花茶全糖。漂亮，对，对了。小张大杯大大颗粒水果茶加橙子不加西瓜。对了。小魏大杯。小魏小杯。大杯点的是大杯。小杯。大杯清清爽爽绿茶。三分。不是三分糖，我想想。清清爽爽绿茶零糖。好，来。剩下的我不知道了啊。小林。小林是。超大杯的杨梅土气，超大杯的杨梅土气茶，三分糖。你看最后一个，小哈是忙里偷闲茶，中杯，中杯，对，中杯，然后是药冰，二糖，药冰不加糖。回答正确。Oh no！ 如果问题不大的话，你将喜提王栎鑫。你为什么能流这么多汗呢？我的妈呀！你看看他，这是个健身节目，我要被换了。你舍得泼凯凯吗？求求了，使点劲儿，没吃饭呢。我不敢信。好，来吧，来，石头剪刀布赢的先攻啊！来，大爷看这边，大爷看这边，哇，大爷看这边。大爷看这边，哇！没事吧？小丁不仅连水挡住了，人都挡下来了，真的。他这杯水后坐力极强，真的好厉害啊！我没事吧，姐？我觉得。松松反应算快的。刚才我还在犹豫，然后弟弟他拿起来一瞬间，我就知道我该破了。对，你该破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弟弟反应特别快。对，厉害！三二一，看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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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加个油嘛！你们慢一点嘛！慢一点哈，好，慢一点。太快了，加油！三二，徐凯，一看这边，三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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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看这边，看这
不住了，这个女人她忍不住了。我跟你说，脸上是水，心里是泪，真的。松韵心里头怎么还不看那边？谭松韵在播泼出这杯的时候，还叫了他声名徐凯。我眼睛都没瞧，因为我没输，因为你没输，对对对。我跟你讲，这一杯只能说松松是有预谋的，是，对吧？嗯，我没有没有没有，没事，还没泼完，还有一半，正常没事儿。走啊，咱俩真的是黑洞，咱俩真是黑洞。带好，带好，带好，带好。哎呀，三二一。猜到了吗？猜到了，他让我戴好眼镜，我就猜到了。不是你搁，我以为我们抢答了，你搁这这。我慢慢的听见落下的声音。我们抢答。我们上，应该我们上。不是，把我选走。我慢慢的听见落下，太好听了，就是。我说再说选我们，选我们，选我们，选我们。哦 ，sorry， 那你现在你要选谁呢？啊，我还有资格选？怎么已经站起来了？因为凯凯要走了嘛，你要选你的队友。我选个听唱歌听歌厉害的啊，王艺兴，王艺兴。不好意思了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这变来变去，我都在原位啊，靠你了。哦。好，来来来来，王月欣。爱的供养。我愿意，我用尽一生。你说了你歌名就得是谭松韵唱。对，错了。我们。我用尽一生一世来将你供养。还要一句。还有一句，第二句。一步一句。对吧？期盼你听住，音乐不要了，打扰我了。流转的目光，回答正确。好，来，谭松韵和王月欣。那个绝对只有我知道，送到他们家门口了。来，你们答呀，你们答呀，你们答。来，三。以家人名义，最好的我们。三知之名，回答错误。来，继续抢答。以家人之名，最好的我们归路。回答。正确。不是我让给你的，我让给你的。我们再把角色名说出来。来吧。尖尖耿耿桂晓。尖尖耿耿桂晓。很想你很想很想谁你哪一队的？好，